我现在在日本的那个超市，很多人说日本取暖的那个炉子，你家用的是啥样的？大概是啥样的？天价了！哎呦我的妈呀！我以为我买的已经够贵的了。我给你们看一下，还有更贵的，关键是还不如我家的。看一下这个炉子啊，很小，你知道吗？它只有这一面有那个暖气。处理价格是17512日元，人民币也就是800-900块钱。然后它的原价是1000块钱人民币。然后这个也是现在是特价处理，太贵了。它这个只有一面，而且这种的类型的炉子好坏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你得买我们家那样式的，就是圆形的那个。我们家那个才2万多日元，太贵了。这个以前只卖8000，就是7000日元。你看一下现在这物价，哎，你就瞅这物价，穷疯了。你还买吗？而且这个东西只能用那个灯油，就是那个就是汽油、柴油都使不了，而且就是说只能用日本的油，就国内使不了，因为这个油要的纯度非常的高，就是对油的要求非常高。不得不说，还是日本的这个就是那个日用品便宜。你就比如说这个沐浴露，340毫升，这个味道的是340，这是替换装。然后这个是360毫升，它有3个味道，选哪个味道都行。这个沐浴露啊，是那种实碱的那个沐浴露啊。然后呢，就是非常的就是那个控油，尤其是身上爱出油的，然后后背喜欢冒痘的都可以去用它。价格呢是39.8块，然后呢2袋任意拍，日期到明年的6月份，质量特别好，你可以拿回家去试一下的。小孩、孕妈妈、哺乳期都能用啊，就小孩就是几岁开始用，就是3、4岁的小孩就能用。正好我家没有了，然后我家有他们家的正装嘛，然后他们家正装贵，得50块钱。然后你家里有瓶子的，你就放在你家里那个瓶子里面倒进去就完事儿了。这个是360的，它这3个味道差不多。然后呢，就这个是340的，这2个就是360毫升的。百年品牌实碱沐浴露，有需要的给你们挂在左下角。那炉子别买，那炉子吧，我跟你说，在屋子里面打了以后，时间长了就是那个2氧化碳中毒。所以说日本打这个炉子必须就是有一个就是开一个小缝窗户，不太适合中国，我觉得啊。所以说别寻思了，挺贵的。它什么东西最贵啊？给你们看一下子，就是说这个东西就是说。你不是买完回家以后，就是你就是一次性的，它里面有个灯芯，哎，这个打不开啊。它这个里面有个就是那个芯，就是那个就是像那个棉条布似的那个芯，这个芯只能是用日本制的，国内的芯替换不了。所以说这个芯用一段时间以后，它就慢慢的就是那个烧尽了，然后你给它换芯，那芯老贵了，所以说不是那么特别推荐大家买。而且这个油有味儿，然后你需要买这个就是那个除臭的。啊，它不是没有味儿啊，稍微有点味儿，开火关火的时候那味儿呛鼻子。然后这个呢，我不是特别建议咱们国内的就是朋友们买，因为它不适合中国。哎，有的人说，哎呀，日本的取暖器好啊，怎么样的这，但是日本人家就是从祖上传下来的，人家就是一直都用了这种，但人家用习惯了。你看中国人冷不丁的一用吧，好像不太习惯，我感觉啊。然后我国内老家的话都没有用过，你像东北就是地热，东北用不上，南方我们家用的是空调。再说我妈不喜欢这个东西。